监察委员刑事调查权，讲有什么问题？恁若是要调资料，嘛是要有公文吧？老婆啊啦，老婆啊啦，顶面叫恁怪去，超工叫我等去摕公文，啊，恁才趁这个机会签合执行令。法务部一向拢依法行政，恁若是无公文，就请恁离开。感恩啊！根据监察院监察委员监察证使用规则第2条，监察委员出示本证调查文件，各机关的人员袂当拒绝。第3条，假使有需要，会当暂时封存本案所有的资料，而且会当甲一部分或者是全部的资料拢摕走。大家注意哦吼，咱骹手较慢，即嘛老委员哦，你替咱争取时间，咱袂使袂失望。杨青，专案经过，尤明迪无在场证明，如果整理一解，甲因证据的部分交互你，吼，你找看什么所在较有争议的。顶人起来，顶人。司法辩护、冤甲救援，咱要面对的，毋是干那因的家属尔，是这啊，规个国家拢权力啊。所以你是用国家机器对付国家机器？